我床尿湿了。姐姐，我和你一起睡吧。哎呀，好吧。哎呀，乔治，你起来，你把我床也尿湿了。那怎么办？我们去妈妈床上睡吧。妈妈，我们和你一起睡吧。哎呦，我的天呐，乔治，你快起来吧，你把妈妈床给尿湿了，没法睡了。我们去爸爸床上挤挤吧。猪爸爸，我们都躺你床上。哎呦，乔治，你怎么又撒尿了？你这是喝了多少水呀？你都尿我身上了，床也湿了。大家都起来吧，别睡了，家里面的床都尿没了。都起来吧，今天晚上也不用睡觉了。乔治，你睡觉之前喝了多少水呀？这是。小朋友们一定要记住了，睡觉之前不要喝太多的水。否则就会像乔治一样，一直尿床尿床尿个不停。